新闻开始看到重大建设要开工完工，这是台中市长卢秀燕给市民的承诺。那么媒体进行了永续城市 SDGs 大调查，针对了六都与十五县市永续指标来做评比，卢秀燕连续两年是获得了最佳首长信任奖，行政效率以及服务品质满意度更是获得了最高分。台中绿美图国际会展中心将完工，大巨蛋等各项大建设突破困难开工，承诺市民让开不了工的要开工，完不了工的要完工。台中的进步值得期待，让我们一起见证历史性的一刻，台中孵蛋成功。但是卢秀燕市长从去年到今年都不断地强调，他最重视的其实就是这个最受信赖首长奖，因为信赖呢并非短期就可以达到，信赖需要长期的坚持，需要正直以及言出必行的品格，并且受到市民的认同跟托付，才有办法得到这个奖。所以呢，我们感到非常的荣幸。不止大建设，包含公托九倍增、社会住宅迈向10,000户等政策，让台中市人口不减反增，突破285万人次。日前媒体举行2024永续城市 SDGs 大调查，针对六都以及十五县市永续指标进行年度调查。在今年评比中，台中市长卢秀燕连续两年获得最佳首长信任奖。台中市政府推动各项政策展现魄力，更在行政效率以及服务品质满意度面向获得最高分。那么这样的一个评鉴，不但是对卢秀燕市长个人的肯定，更是对我们接近30,000名全体台中市政府员工同仁的肯定啊！因为只有第一线服务，那么非常的周到，非常的体贴，才能够得到在行政效率跟服务品质上面的肯定。市政府给我们这个很大的，里长所有的意愿，全部包括我们能够完成这些任务。我觉得我们卢市长在我们台中市哈，升我们基层的哈，跟他的脚步真的是做得相当好的。有一些大的建设，像大巨蛋啊，还有会展中心啊，现在目前已经开工在做的时候，可能在几年我们就完成了。所以，我们台中真的是很骄傲的一个城市。台中建设丰硕的成果，李明超有感。市长卢秀燕表示非常珍惜，倍感荣耀。这样的好成绩也成为市府继续前进的动力。